今年是日韓邦交正常化60周年，於是東京國立博物館卯足勁辦了場韓國文物書畫展。本來他們想上演一出睦鄰情深、文化深厚的戲碼，結果中國遊客去了之後全愣住了。這哪是什麼日韓文化展，分明是滿屏的中文轟炸。那些日韓遊客對着展品看得雲裡霧裡，反觀中國遊客掃過題跋便能隨口念出，解讀起文物背景更是毫無壓力。大家好，歡迎來到星球熱點，國家大事從不缺席，輿論場中抽絲剝繭，聚焦獨家中國資訊。點讚訂閱加小鈴鐺，帶你用不一樣的視角讀懂中國故事。今年是日韓邦交正常化60周年，日本東京國立博物館特意搞了場重磅特展，其中就專門開闢了朝鮮半島書畫專區，還陳列了不少當年日韓交流的史料。本是為了彰顯兩國情誼的展覽，沒成想剛開展畫風就跑偏了，中國遊客逛得像回了家，日韓遊客反倒成了外來客。為什麼？當然是因為展廳裡的主角全是中國人熟得不能再熟的漢字。一踏入東洋館展廳，寧邦固本4個楷書大字就撞入眼簾，筆力沉雄，宛若明清匾額真跡。如果不是標籤上寫着朝鮮王朝時期，小編差點以為是從故宮養心殿搬來的。旁邊的福祿壽喜屏風更絕，傳統吉祥紋樣配着標準宋體字，連落款的提按轉折都透着中式書法的規矩。而策展方精心挑選的重磅展品更是堪稱中文文化的親友團聚會。小編帶大家看幾個，比如這個東坡立基圖軸，裡面蘇軾竹杖芒鞋的豁達躍然紙上，連衣褶間的文人風骨都復刻得惟妙惟肖。還有展廳中央的孔子聖像，頭頂萬世師表4個大字，比國內不少孔廟的匾額還要工整。還有這個瀟湘八景圖屏風，它更直接，上面煙鎖寒江、漁舟唱晚的水墨意境，跟中國畫師的手筆沒兩樣。最有意思的是那卷朝鮮國書，通篇叩首再拜、謹句以文的文言客套話，比同時期明朝官員給皇帝寫的奏折還講究禮儀。小編盯着看了半天都恍惚了，這到底是給中國皇帝的奏章，還是給日本的國書？而清代朝鮮學者金正喜的專區，則成了中國遊客的詩詞大會。他畫的懷根小築圖旁邊題着詩：小築亭亭百尺懷，煙毫萬里一徘徊。雖說後兩句字跡模糊，網上吵過好幾輪到底寫的是什麼，但光看前兩句的平仄韻律，就知道他是個實打實的中國通。這位學者24歲就跟着父親去北京求學，拜了翁方剛、阮元2位清代大學者當老師，自號阮堂。書法深得顏體精髓，連題跋裡北平刻刺4個字都透着對中國文化的親近勁兒。韓國遊客對着懷根2字皺着眉琢磨，旁邊的中國人隨口就接上了庭有枇杷樹，吾妻死之年所手植也。文化共鳴就是這麼猝不及防。而郭子儀屏風的亮相更是把文化借貸玩到了新高度。這組八扇屏風畫是唐代名將郭子儀設宴行樂的場景，在中國歷來是壽宴上的賀禮，取的是汾陽王7子8婿福壽雙全的好彩頭，可到了朝鮮王朝居然成了婚禮上的必備道具，合着是想借老將軍的福氣沾沾喜氣。有個中國游客看了一眼就喊出這是郭子儀啊，而旁邊的日本導覽員還拿着話筒念，畫面中為身份不明的中國古代武將，那場面讓人想笑又有點無奈。此外，以亥騎射氣帖的展出是徹底撕下了本土文化的偽裝。這本是朝鮮肅宗朝一群70歲以上文官湊的紀念冊，從首頁肅宗大王御制的題字到裡面
大匡輔國、純祿大夫、右參贊、支經言這些官銜，通篇漢字寫的比不少韓國古籍還地道。要知道那會兒朝鮮雖說已經有了諺文，但官方文書、史書典籍清一色用漢字，畢竟漢字在朝鮮半島用了2000多年，是實打實的官方文字。現在倒好，韓國遊客對着这些官職名稱一臉茫然，反倒是來旅遊的中國人看得更明白。這事兒細想起來真挺諷刺的。還有中國網友表示，實不相瞞，16年去過韓國，在博物館給導遊解說文物上的漢字。對，你沒看錯，我給韓國導遊解說韓國文物上的漢字。當然，東京的中文盛宴還只是開胃菜，對馬市搞的配套展覽更有意思。海報上明明寫着主打日韓交流，核心文案卻是用工整的楷體中文寫的，那意思仿佛是生怕中國遊客看不懂這份借用。日本還有個地方辦了韓國郵票展，其中一張印着大朝鮮國的郵票兩邊居然配着標準的漢字對聯，這不就是中國文化掛名的作品嗎？說起來，朝鮮王朝漢諺混寫是老傳統了，就算世宗發明了諺文，官方場合還是得用漢字撐場面，但把通篇漢字的文物硬包裝成本土瑰寶，就有點說不過去了。這就像有人穿了件正宗漢服，轉頭就跟人說這是自己設計的時裝，這不尷尬嗎？其實吧，這場書畫展不過是師承中國的冰山一角，日韓文化裡藏着的中國基因，可比展廳裡展現出來的要多得多。從吃飯的碗到住的房，處處都透着漢風東漸的痕跡。先說說手上的寶貝陶瓷和漆器。4世紀末，中國江南的製陶技術傳到日本，催生了須繪器。說直白點，就是中國技術日本版。到了唐代，日本工匠對着唐三彩流口水，模仿出了奈良三彩。雖說顏色沒那麼豔麗，總算沒跑偏。朝鮮半島更會玩，把越窯青瓷技術學過去後，搞出了高麗青瓷，還發明了鑲嵌工藝，硬生生把仿品做成了網紅款。不過瓷器骨子裡的溫潤質感，還是沒藏住中國基因。漆器也一樣，秦漢時期傳到日韓，朝鮮半島玩起羅甸平托，日本則跟佛教綁定，把漆器做成佛像載體。只能說學歸學，倒也挺會加戲。要是說工藝是面子，那禮儀制度就是裡子。這方面日韓更是把中國當禮儀教科書。1392年，朝鮮王朝剛建立，李成桂就急着派使者去明朝抄作業，請求參照中國禮制定規矩。明朝也夠意思，派老師送樂譜樂器，手把手教禮儀。韓國宗廟祭祀就是這麼來的，現在祭器怎麼擺，舞怎麼跳，還照着明代的章程來。日本更徹底，大化改新時，直接把唐制搬回家，中央管制律令全抄一遍，連祭祀都把中國禮儀和本土神道教混在一起，搞得土不土洋不洋。可皇室禮儀裡周禮的影子怎麼藏都藏不住。此外，日韓住的房子、穿的衣服也藏着小秘密。中國榫卯技術7000年前就有了，宋代營造法式更是技術說明書。唐朝時傳到朝鮮半島慶州佛國寺的木建築就靠着這技術撐場面。斗拱交錯看着唬人，原理還是中國的。日本法隆寺更誇張，金堂榭山頂回廊布局跟中國南北朝寺廟像雙胞胎，只能說複製粘貼的很到位。紡織方面，中國苎麻技術經漢代樂浪郡傳到朝鮮半島，變成韓國韓山苎麻紡織。紡織紗布的手法沒怎麼變，倒也算是技術傳承，就是不知道算不算侵權。最接地氣的還是飲食和節慶，畢竟民以食為天。韓國人天天吃的泡菜，源頭就是中國古代醃菜，《詩經》裡就有醃菜的記載，《齊民要術》更是寫了制作教程。這些技術經山東商船傳到了朝鮮半島，然後韓國人結合本地氣候，用白菜加辣椒改造，硬是把醃菜做成國民美食。不過追根溯源，還得喊中國一聲祖師爺。日本茶文化也一樣，榮西禪師從中國帶回茶種和技術，寫了本《吃茶養生記》推廣。
鎌倉時代，禪僧帶回的天目山茶盞成了日本茶道的頂流道具，把中國的飲茶習俗搞成和敬清祭的儀式，只能說儀式感拉滿了。節慶就更有意思了，中國端午節傳到韓國變成江陵端午祭，加了薩滿祭祀、農樂表演，看似不一樣，但驅邪納福的內核沒改。傳到日本，直接變成男孩節，掛鯉魚旗，擺武士人偶，跟紀念屈原徹底沒關係，只能說改造的夠徹底。說起來，文化交流本就是各取所需，日韓把中國文化本土化沒毛病，只是他們要想辦什麼策展，能不能直接叫中華文化影響展，省得中國遊客逛得像回家，日韓遊客反倒像外來客。畢竟文化這東西從來不是借來的门面，承認源頭，活出特色才是真自信。總不能下次展出泡菜，還得硬說醃菜技法是本土原創吧？那奇民要素可要不答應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內容到這裡就結束了。如果你喜歡小編的影片，還請大家多多點讚轉發，讓更多的人一起見證中國進步。關注我的頻道，這樣既能回顧往期視頻，又不會錯過之後的精彩內容。那我們下期節目不見不散。